停车的时候慢刹，滋儿一下，滋儿一下，那不刹车片质量问题吗？你这新车啊，原厂的你换过呀？就是原厂的它也响啊，那换呗。你现在刹车片这么厚，你换它干啥呀，兄弟？那怎么办？可惜了，走一下，再来。好了 ，OK， 给你搞一下。确实是第一次拆呀，还有胶呢。好，四车到，师傅没有事了，搞定了没？搞定，走吧。不用给钱，兄弟，免费。今天刚抖，今天回来的时候跑了100就开始抖。好，我给你看一下，跑120前抖的脸都抖啊，脸都抖。我给你看一下啊。120的时候抖成毛，年纪有点晃。2年车，23年，轮胎动平衡不好，兄弟，感觉到了吧？回家我给你打个动平衡问题能解决，小事。平时跑的速度不快呀，基本上都摸地头多，是不是？对，我觉得应该是你这个问题不是1天2天造成的呀。不用，在车上待着吧。你看你车跑低速是吧？你就觉得车不着急，就这声啊？对，就吱个就小声那个啊？不是还有大声，声我还以为挺大的，结果没出来。后边哈？对。嗯，就这声吗？对。好了，OK，回家。把它应该吊杆扯一个下来，往上在那上试个车就 OK 了。帮我晃一下。好停。不对，这车还响，把后备箱住开。我们再晃一下。好 ，OK 了。好了，把这箱拿出来，来。啊，再晃一下。这不扯下来？问题在这儿，这个位置哈，你看啊，你一带了之后，它就在这敲呢。就类似于后边的减震器和底下球头响，你看这个位置都已经敲成点了，看这位置，疑难杂症找你不是？哎我操，这不扯起来了，给撞上吧。哎，你好，怎么了？今朝特意赶过来，咋的了？这车别人走不了了。怎么了？它这个半轴啊，这个别劲就一顶一顶，顶的发动机一顶一顶的，然后你跑一跑就没有动静了。早上一动车就是咔咔。昨天在金州有个小伙给我拆开了，还把大架子给掉下来了，然后拆完他说啥玩意儿都没有毛病，没找着毛病，很不了。多简单呐，前面弹簧断了吗？这不看不出来吗？不知道，这不很简单吗？你看，他告诉我你后边这么高，你前面都爬到底了，你看2个弹簧，这弹簧都断了，看着吗？就这活还费劲吗？来。他告诉我说修不了，他说我没找着毛病，我说这整不了了，我说赶紧我找强哥吧。内球笼伸缩的话是需要有个过程的，它为什么需要个轴承有滑面？是需要你车在起伏的时候它有一个抽拉的过程。你这减震器弹簧都对到底了，这球笼不就伸到最里怀了吗？它肯定不得劲儿啊。他顶的刚当的，他肯定刚当，车都爬到底了，他能得劲儿吗？哎，我还得强哥，我就没白来呀。然后你咱们不用给我搂一下子，看看啥毛病？这搂啥？我往哪搂啊？你现在都眼瞅的问题。你好，哎，跑一跑啊，车就突然间就要单电也不知道带油，紧接着就发动机转速表都断了。So easy， 还有什么问题？现在就是这个问题啊，你就停在这里就可以了，这车都不用试，直接修就可以了。你给拿电脑测呀，它这个应该曲轴微传感器坏了。怎么了？凉车，然后发动机噪音就是比较大，这早上是最明显的。抖那个着火抖那个哈，那个先暂且咱先不管。哎呀，机油没了，你这不开玩笑呢吗？我都给你开爆油了，怎么整？哎呦我的妈呀！你这车早上打着火不可能不响啊，发动机啊，早上机油压力冲不上去啊。就是因为缺机油的问题。哗啦。对，然后一开始以为是那个皮带这个了。你是平衡轴响，你不是这事儿，有纸吗？一口都不带有的，你看，我的妈！怎么了，兄弟？你先跟我说咋的了？哎，有
右前轱辘就走不平的地儿，轱辘。之前换过一回球头，但是还有事儿。这个感觉就2个可能性啊，一个是胶套，一个是减震器。坏了，你先别着急。恭喜你减震坏了。要换是换一对吗？对，不能单换哈，单换不平稳了。好了 ，OK 了。那你这换一套的多少钱呢？这个钱你不能找我，一会儿你得找我媳妇儿，我不管钱，但是质量方面我来给你把关。如果你要是说我这东我要想用副厂的修，那你就再见，我不给你修。用原厂。对，就干好的。你看怎么事？那个舒适性啊，这东西要是弄副厂的配件哈，这车越修越破，底盘越修越硬，你这老闹心了，你就折腾吧，折腾来折腾去，咱哥俩就抽阴。我这人比较 low。那大姑娘，看你长得俊，多给你点啊。我那防冻液，那个就是有深点，你不能给我看看漏点在哪个地方？走，来，我走。好了，走了，去厂房给你看一眼哪地儿漏，哪地儿不漏。两瓶水管漏的老清了。这咋整？俺辆水管坏了完事了，那不收 EZ 吗？都不叫个事儿。车怎么了？120那个方向盘还抖，还有什么？就一个120抖呗。这感觉好像减震有问题。这么新的车能有问题啊？不能吧？那个都不好面，减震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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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啊，带会。这么严重吗？呀，枪灯怎么亮的呢？一直就这么亮的呀？咋不修呢？有问题得解决呀！你是没找到病吧？插电脑，它这个是副驾座椅呀，那多简单呐，给那线拿那支钩绑一下不就 OK 了吗？无非就是线头接触不良吗？哎，是这声音吗？我看前脚套完了，先看看120，动力上多少差一点，但不是很重。好，走回家。小便。